OK，时间差不多，咱们就可以愉快的开始上课了啊。那么上一节课的话呢，咱们讲到了变动工具列当中的移动。接下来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变动工具列当中还有很多很有意思的命令，可以帮我们做一些很有意思的操作，而且很基本的一些操作啊。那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变动工具列，我们点击这里的小三角弹出来这个窗口，往下一看，下一个是什么？下一个是复制。复制这么简单的东西需要说吗？啊，那么对于我们普通物件来说，就是比如说我们随便绘制一个曲面，我们点击它 C 就是复制了啊。但是复制的话呢，可以衍生出来很多的东西，比如说我们点击它，我们可以右键点击这里的原地复制物件，就是在原地复制一件，是不是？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我动的时候呢，另一跟着一起动呢，是因为咱们的建构历史啊。那么复制是继承建构历史的，所以我动了之后呢，子物件也跟着一起动了啊，所以这个时候是原地复制啊。然后呢，除了咱们这样去复制之外呢，还可以按住 Alt 键对它进行一个复制啊。按住 Alt 键，再点击这里的轴或者田字格对它进行一个复制，或者呢，我们点击它，按住 Alt 键，点击这里的轴啊，进行缩放复制，或者点击它，按住 Alt 键，点击旋转复制都可以啊。那么这个用法呢很简单，但是呢，有的同学会有一些特定的一个需求，就是比如说我在这个地方 Ctrl C 复制一下，如果说我复制到别的文件当中啊，大家看堂族一家，跟大家打个招呼啊，这是我可爱的小儿子啊。好 ，Ctrl V 粘贴一下，我们呢就会发现它粘贴是原位粘贴的啊。原位粘贴的话呢，自然方便是方便了，比如说两个物件之间它都是一样的位置呢，就可以直接粘贴过来啊。粘贴个东西你怎么卡啊？它是原位粘贴 F7 显示一下，都在这个位置上啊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我希望我指定位置的进行粘贴怎么办呢？啊，自带呢是没有这个功能的。我们前面好像也说过类似的功能啊，就我们得借助一个插件啊。这个插件呢就是一个叫 GeoArc 的一个插件啊。那么 Copy to Point 的这个命令啊，就可以干这个事儿。点击它啊，选择物件要复制回车，给它指定一个点，然后呢。回车，这是 copy 吧，对吧？怎么还 to 了呢？啊，然后回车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 Ctrl V。嘿，你这个不太好吧？啊，copy to point past 哦，在这个地方粘贴，按点粘贴，然后呢选择点啊，你说这样合适吗？咱们一开始整好好的，对不对？我们重来啊 ，copy to point， 选择物件来复制，然后呢 ，copy point from 啊 ，select point to copy to 啊 ，copy to。这个插件是标识 SU 的啊，并不是这是对标 SU 的，并不是跟 SU 一样的啊。不过很多功能可以像 SU 一样去做，这样吧。怎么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呢？这样合适吗？不合适啊。我们把它的工具列打开来啊。我之前没有用它的工具列做，搞得我好像有点懵啊。这个呢是 copy from button， 就是 copy spot to clipboard 啊，是这个命令啊。copy spot to clipboard 就是把这个根据探到点给它复制到剪贴板，点击它，选择物件回车，给它指定一个点啊，然后呢再来到另一个文件当中啊，这个时候呢再在这个地方 copy past spot， 对吧？按点进行粘贴。啊，那这个时候你看这个物件就被过来了，对不对？空格再点一下，我就可以按照咱们指定的点粘贴过来啊。所以呢，用的命令其实是 copy spot， 就是指定参照点到剪贴板啊，这个还是比较方便的啊，帮助我们直接粘贴过来，对吧？啊，应该是这个命令啊。这个单纯是按点进行复制的，那不对啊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可以方便我们去对它进行一个复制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个方法啊，就是我们给它建立一个图块啊。只有图块在 Run 里面是默认可以按点进行放置的。那比如说我们给它 B， 给它指定一个图块，点击确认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输入一下 Insert 命令啊，插入一个图块。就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刚刚放了图块，1点确认。那这个时候我就根据点的位置去给它放置它。啊，在其他文件也一样啊。那么这个呢是复制相关的，看你自己需不需要了啊。然后呢，复制之后是旋转，旋转的话呢，我们给它设置的快捷键呢是 R 啊，默认呢是 R， 给它旋转。那么旋转默认是2D 旋转，那就比如说这个地方点击圆，点击 R， 点击一个点，让它进行一个旋转一定的角度啊。那么自己绕着中心旋转，就是选择它去沿着这个轴旋转呗，是吧？或者你可以点击它，按住 Shift 点击中心点去捕捉它啊，捕捉它。
好，进行一个就是二键，按住 Shift 点击中心点，捕捉这里的边缘，进行一个旋转，是不是？刚开始就要打脸，是吧？真是没关系啊，翻车打脸这种事情我们再习惯不过了，翻个过来就行啊。那么这个地方就是咱们的一个2D 旋转，我们需要这个3D 旋转的话呢，那么我们就要使用23命令呢，就是这个23啊，或者就是 Take 3D 啊。3轴旋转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输入它，然后首先第一个需要指定一下旋转轴的起点，比如说我希望它竖起来和这2根线垂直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点击端点，点击这里面的端点，然后呢按住 Shift 转个90度就起来了。旋转相关的话呢，倒是没有什么特别的啊，就正常使用2键或者 R3 啊，这个3D 旋转就可以了，对吧？那么旋转过后就是缩放，移动、旋转、缩放，多么经典的一个组合呀！那么缩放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有单轴、2轴、3轴啊。我个人设置的快捷键是 S1、S2、S3 啊。那么单轴缩放是我们比较长的命令之一了啊。我们点击它 S1 单轴缩放，点击点1，点击点2，就可以直接将它缩放出去，是不是？吧，这就过去了。但是呢，你也注意到呢，我们为什么特意给它单独加了个贴图呢？就是告诉各位，如果我对它进行单轴缩放，事实上会对它的一个贴图轴也进行缩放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个贴图就不对了，对吧？所以如果说我希望这个贴图，你看这个光线还有反光，我们 Random 留不留？就问你留不留，是不是？它给你加的这个凹凸效果，这什么叫专业的显示啊？软件，是不是啊？那么这个呢，单轴缩放就没有办法去做这个事儿了。如果我们想不改变它贴图大小的情况下，对它进行一个长度的拉伸，我就可以直接 Ctrl+Shift 点击这个面，将它向这儿进行拖动就可以了啊。那么它呢是不会改变贴图轴的啊。那我们点击它稍微旋转一下呢，比如说它不是朝着咱们 XYZ 方向的，我就可以 Ctrl+Shift 点击它 M 键，点击点。然后按 Tab 键锁定方向，沿着轴的方向进行移动就可以了啊。具体情况具体分析，实在不好移的话呢，你再去给它单轴缩放，再给它操作这个贴图轴，重新给一下啊。那么说到这个单轴缩放，那么先这么说这个单轴缩放的话呢，我们再说一个命令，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个，比如说我们可以随便REC 汇集一个矩形。对吧？或者呢，这边再汇集一个矩形啊 ，CB 曲线布尔，点击它，然后呢，删除输入键，选全部回车啊。那我们大家都知道 CAD 有个命令就是叫拉伸啊，我们可以直接框选这个局部，给它进行这个位置的一个移动，对吧？就是 CAD 呢，就是单独去控制某一个局部啊。这个呢，你要说这个命令的话呢，咱们也有啊，就是可能更直观一点吧，我们给它画个圆。对吧？然后呢，再给它画一个椭圆啊。好，点击它，点击它，画一个啊。然后 CB 曲线布尔啊，我们可能希望的是呢，不希望左边的洞，这个图案不太好，是吧？这个我们整点比较正常的图案啊，就2个圆啊，就2个圆，对吧？我们的 CB 曲线布尔啊，点击它删除掉。比如我们对它进行缩放，我们只希望右侧的进行缩放啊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单轴缩放的话，那它肯定左边对吧一起动了啊。我们希望只是局部进行动。那这个时候对应的变换里面是有一个类似于 CAD 当中拉伸的命令的，就是这个东西延展啊。点击延展，选择延展轴的起点，选择终点，对它进行一个拖动。那么在咱们延展轴范围内啊，它是不会发生变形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是它的作用啊。不过呢，对于我们大多数情况下来说，我们是有控制点的呀，我们又不像 CAD 那么2维绘制那么麻烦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框选这里点 S1 单轴缩放就得了嘛，不一样嘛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虽然说是没有像 CAD 这样单独的那个拉伸命令啊，但是我们可以呢很方便的做出类似的一个效果，不论是选择它框选点直接进行拖动啊，还是呢框选点进行这么一个缩放都可以，是不是？我们就是这么的自由啊，更别提还有一些其他更深层次的变形控制器啊，更为高能吗？这能高到哪儿去？不是2个盘子吗？这样才也不高能是吧？没啥呀，不要想歪了，年轻人。社会主义新青年不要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对吧？
好，那么这个呢就是单轴缩放啊。那么二轴缩放就很简单了，我们直接点击它，输入 S2就可以在二轴进行缩放了啊，高度不变，是吧？那这个二轴缩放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直接点击物件操作轴当中的田字格进行缩放，也可以点击田字格啊。注意按住 Shift 点击田字格以其中心进行二轴缩放啊。这个呢是两种二轴缩放的一个方法。那么二轴缩放依然是会对贴图轴进行缩放啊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就看你的呗，对吧？看你具体上什么一个效果啊。那么二轴缩放之后呢，就是三轴缩放呢，就是说是三轴，其实这不是 S3 呐，对吧？这我现在设的是 SC 啊，傻的，这个地方得改一下啊。SC 默认的就是 Scale 嘛，对不对 ？Scale 啊 ，SC 点击它三轴缩放 ，so easy 也很简单，这个没有什么特别需要说的啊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 Random 有一个不常用，但是呢本身功能很牛批的一个命令，这叫不均匀缩放啊，不等比缩放啊。按目标不等比缩放几乎是那种一家独有啊，想在 CD 里面做到不等比缩放就非常的困难，要做 block， 对吧 ？CD Max 玛雅几乎放弃了这个功能，我们虽然不用，但是这个功能是我们实力的象征啊。那么这个不等比缩放呢，我不是很理解为什么其他软件那么难做啊。那我们自己要做的话，就算不专门用这里的不等比缩放，就是这个东西啊，我也可以，我先一个轴缩放完呢，我在另一个轴缩放呗，对吧？这不是很容易的事情吗？还要特地的指定它来做啊。惹物件回车，然后基点第一个轴，然后第二个轴不一样吗？对吧？然后第三个轴还可以进行缩放，是不是？多厉害啊！所以不知道有没有对 CAD 很熟的大佬可以去测试一下或者讲解一下 CAD 里面进行二轴不等比缩放的时候啊，具体该怎么做？反正我搜到是这么搜的啊，一直记着这么一句话，现在具体怎么样不知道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缩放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点击它啊，在这个轴向上点击-1，从而对它进行一个镜像操作啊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呢，在这个 S1 单轴缩放的时候呢，或者说是 S2 单轴缩放的那个二轴缩放的时候，给它输入一下数值，比如说点这个地方捕捉这里的点啊，你要捕捉的时候不要点击它，只是单纯的放在这条线上，再去输入数值，比如说0.5，就是缩放一半，对吧？那要是-1，那就是没有用啊，那就是2倍的话呢，对吧？这输过一次就没用了啊。首先，鼠标放在这个地方不要捕捉啊，只是单纯的确定它的一个方向。输-1的话呢没有用，对吧？输2的话呢，那这个时候存在了一个长度了，对吧？已经是就是必须得一开始的时候，果然不是啊，放在这个位置输入0.5，对吧？缩过来，是不是啊？点击它。放在这个位置，不要点它，再输入2，就是2倍啊。像这样通过数值来进行缩放啊，其他的缩放也是类似的，可以通过数值进行缩放的啊。OK 啊，那这个时候啊，在缩放当中还有一些命令，就是咱们的硬性啊。这个硬性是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这个地方，我对它进行一个缩放 ，SA 进行缩放，缩放的话呢，这个可能不直观一点，是吧？我们随便绘制一个物件，然后 ARAY 阵列。5×5×1，我去，5×5×1啊，.1.2，那么这是默认带间距的，是吧？我们框选它 SC 啊，那么它整体变小呢，是不是这个无可厚非啊？但是我们如果 SC 的时候选择硬性式的话啊，硬性式的话，它只是距离发生了一个变化，本身物件并没有变化，所以呢，可以通过它来改变物件之间的一个间距。是不是很方便啊？然后 S2 的话呢也有，对吧 ？S1 的话呢也有，都可以啊。比如说 AL 单直线阵列啊，直线阵列输入10，我想改它们的间距怎么办呢 ？SA 最后剪辑的物件选择它 ，SE 单轴缩放选择硬性就是2.1.2向下进行将这个方言缩放，就可以改变它们的一个间距，是不是很方便啊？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缩放了啊。缩放相关的话呢，就是还有一个啊，就是在定义的平面上进行缩放。但这个的话呢，我们自己要真正指定的话，我就直接找一个平面去缩放不就得了嘛，对吧？我单独指定你去干嘛呢？没必要啊。所以呢，这些就是常见的缩放命令啊。然后呢是镜像，镜像呢也是很基础的一个操作。我们选择物件 MI 镜像一步到位。当然了，我们比较常见的用法可以直接选择物件，点击-1进行镜像也可以啊，两种镜像位置。然后呢是定位物件2点或者3点啊，2点3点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就是咱们 CAD 当中的 OR 命令
是 OR 吧，还是 OL 来着？我不记得了啊。C 用的不是特别多，就是将物件进行对齐放置啊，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这个地方有一个物件，我想把它对齐到这个边上，那我们就可以使用这里的定位物件2点或者3点，点击这个地方的定位物件2点啊，选择点1，选择点2，这个时候呢，再选择复制式。缩放可以选择单轴啊，那么点1点2就可以直接给它复制过来了。那么是像这样的单轴进行放置啊，如果是3轴的话呢，可以去选择空间当中的物件啊，经常用来去对物件进行一个对应的一个变换啊。比如说嘛REC 绘制一个矩形啊 AS， 我们呢按住 Alt 键复制一下，我们自己就瞎比划一个例子吧，是吧？比如选择它，我在这个里面画了一个图案啊，我 CC 画了一个图啊，或者呢多画几个，对吧？多画几个。我想把它按照咱们这个的位置给它定位到这个矩形内，那怎么办呢？可以直接框选它，点击右键定位3点，点1点2点3啊，选择复制选是，缩放呢选否，那么点1点2点3，我就可以将它对应着移动过来了啊。这就是一些空间移动的一个方法，这个就是咱们的定位物件啊。定位物件的话呢，其实就是你自己指定3个点，什么意思啊？3个点就是直接给它指定工作平面了呀，对吧？对应的2个位置的工作平面将物件进行变换而已啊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在咱们 Grasshopper 当中啊，经常用来对它进行把物件进行拍平。怎么拍平呢？你可以在咱们这个100运算器详解当中可以看到 Orient 这个运算器跟它一模一样的命令啊，都叫 Orient。然后呢，我们经常用它，把空间当中的板依次排平到咱们的地面上去做一些标注啊，这些基础操作。对吧？当然呢，有插件可以实现这个效果，但是自己本身也可以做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你看就是这个意思嘛，是不是 ？OK， 那这个呢就是咱们的定位物件。然后再来看一下方块编辑，很简单，选择物件点编辑，编辑的话呢是用数值进行编辑的啊，不常用，简单看一下，点击方块编辑可以弹出来一个面板袋，里面选择数值进行移动，比如说直接通过位置，对吧，进行一个缩放，是不是？进行一个大小的一个直接去调整这里的数值进行变换啊，然后呢点击套用就 OK 了，对吧？我到目前为止就没有用过它，单纯知道这个功能。然后呢是这个定位物件至曲面，点击它，选择物件，好，回车，基准点是什么？基准点在这个地方点击一下，设定旋转与这个缩放与旋转的参考点，好，给它大概标一下，指定位于其上的曲面，点击它，然后呢等比例勾一下，硬性要不要？不要啊，我们让它变形，点击确认，往这边一放。原来就是把这个物件给它放到咱们的曲面上，可以用来做一些曲面当中的一个文字，比如说你有一个门牌，对吧？或者一个大的一个门面啊，需要把一些字儿把它放上去的，就可以用这个命令来做啊。但是呢，这个时候咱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点击这里的面，点击这里的分析方向。现在 U 是红轴 ，V 是绿轴 ，U 朝右 ，V 朝上。我们点击对调 UV， 对调一下 UV 回车，选择这里的物件，跟刚才一样，完全一样的操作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点击这里的定位物件至曲面，选择它的基准点，选择它的参考点，我们画一条线和它对齐，选择它的目标面，然后我们点击确认啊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怎么它竖过来了，啊？明明操作跟它是一样的，但是它就竖过来了啊！为什么竖过来呢？就是因为这个地方的 UV 方向变了，我们的流动啊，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局部流动啊，它就是在流动而已，它流动是参照着曲面 UV 进行流动的，所以的 UV 方向决定它的一个位置啊。就这个时候点击它，我们呢现在已经开启了建构历史，是吧？点击分析方向，选择对调 UV 回车，它自动更新又回来了。是不是？那这个时候呢，由于建构历史，所以我拖动的话呢，它整体会跟着一起动，对吧？就可以直接去进行位置的一个调整啊。那这个呢，就是为了告诉各位啊，先提前预热一下，知道流动在干什么事情啊。OK， 那这个就是定位物件至曲面了。好，休息一下。